Hello， 小乖，早上好。今天的 vlog 就从跟我一起欣赏一下民宿外的风景开始吧。然后我们一起 get ready with me。出发大理前的一个晚上，我当时在收行李，男助理让我下楼拿个东西，然后是一束花，上面放了我贼喜欢的花知晓。真不知道他从哪里学到的送花方式。不过我真的很喜欢他们家，我之前好几期 vlog 用的口红都是他们家的，但是这个系列我就只买了一点，然后男助理帮我 get 全套啦。今天就用这一套超级漂亮的化妆品，上妆前还是要做好基础的保湿，再涂一个妆前乳去校正一下肤色。它是妆前乳的质地，就比较好推开。我一般用粉色的这一支，有时候偷懒会直接把它当素颜霜来用。涂完这个肤色对我来说真的很匀了，就感觉皮肤特别干净。再用一下这个03号的遮瑕。这一支的颜色就很贴合我自己的肤色，遮完之后就很自然。我真的很喜欢他们家这个粉白色的提亮，我用了超多支，是这种奶霜质地，就很扒脸。可以先涂在手背上，然后再用小粉扑蘸取涂在面部凹陷的地方，真的一下子就蓬起来了。底妆上完之后，我们再用这个蜜粉饼来定一个妆，是这种很清透的雾光感。定完之后，整个妆面都很轻薄。腮红就用这个贝壳盘，真的超级漂亮。选2个哑光色，轻轻晕染在整个眼眶，叠加这个小亮片，就会显得整个妆容很清透灵动，很日常也不会很夸张。腮红就用这个色号吧，我觉得这个腮红上脸会有一点微微的光泽感，而且这个颜色真的好甜，就很韩女的颜色。口红用这支 P02 号色，带一点点粉色，而且上嘴真的好亮，这个颜色真的很适合夏天。然后我们的妆容就完成啦，接下来换个衣服吧，是我为大理量身定做的穿搭。好啦，其实就是买了一套长裙。我现在已经收拾完了，然后我要去涂肌、鎏金还有护甲型，看他们俩怎么收拾的怎么样。我们是包了一个小别墅，然后巨多层，我现在是在最下面这一层。你看这里也有一层，但这一层就是这一间房没有住人，因为我们人不够多。哦 ，Hello。为什么你们要坐在这里？刘晶他们在哪？刘晶他们在哪？这个吗？这是负几层啊？负2层。哇！原来你们一直在门口。早生好，来吧，3个来一个。集合。哇，洱海。看我的设备，这个是 XS， 这是佳能，这个是 CCD， 然后充电宝，还有我现在用的大疆。出发。今天不出片就不回来了，走吧，我们要上到正1层，我弟在那里。大理这2天偶尔会下几分钟的小雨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雨真的会让这个天气变得很舒服，就不会很热。还背着大包小包。然后我们就出发去大理古城。谁懂，我真的觉得洱海好漂亮，真的好适合来旅行。到古城啦，先来购入一下披肩，真的穿上披肩，整个穿搭才算完成。然后试了几件，我们就选了身上这个蓝色的这一件，然后就来吃饭啦，真的超级饿。来大理怎么能不吃菌汤火锅？这个餐厅装修特别好，是这种小庭院的感觉，真的很有那种古时候的古镇的感觉。这个靠窗的位置光线真的好好，拍的人好漂亮。
满满的都是蘑菇，都是菌子。这个剑手青炒青椒也好好吃，因为这个菌汤要煮很久，我就跟朱亚欣去逛了一下，买了一个这个耳饰，也好漂亮。这个耳钉真的戴了我半天，后面还是多亏 Ella 给我捅进去了，但是没有很疼啦。OK， 干杯 OK， 来，粉丝先喝。这个也是啊，牛感觉。哪个是牛感觉？牛感觉有一种有。哪个是牛感觉？那个大大的。刺身呢？让我来尝。可以的。这个是松茸丝。清奇的口感。我觉得很好吃。我只能接受一片。但这两片真的好漂亮。不想吃这个。不是。我说第二个。一大味青椒的。什么青椒？就是一大味芥末。谋杀又再一次，第二条恋爱观又要谋杀，第三条了。酒精。秋天怎么能不来一碗菌汤呢？好喝，好喝，好吃。哇，虫子啊，好吓人。我们去逛街。这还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对呀，没修复。看我的，多长啊！吓我一跳。古镇里面有很多那种很可爱的小铺子，我们就一直在这边逛。再看这个啊，我知道。小玉挂件，真的有蘑菇。要不要蘑菇？下小雨喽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透明伞跟雨天就很适配。逛了一会儿，我们就出发下一站。下一会儿小雨，然后又出太阳了，天气真的很好，然后又很漂亮。下午我们就来星底咖啡坐一下，然后一块儿把晚餐给吃了。这里真的很漂亮，然后又很出片。我的烤红薯不适合出现这么高级的地方。展示一下，做摆拍日常。又来湖边走了一下，拍了一点照片。吃到一半才想起来要拍。我觉得这里的晚餐也很好吃。这个是粉色的玫瑰花。这个披萨是店长马哥跟我们倾情推荐，不过真的很好吃。我们在这边吹风聊天拍照，然后过一会儿天就慢慢暗下来了。大理的蓝调时刻真的会让人心情很好，心旷神怡的感觉。两个人又腻歪上了。这里其实我们在排队等那个窗边拍照的位置。星底咖啡有多出片就不用我多说了，真的很权威。我们现在去骑一下车，怕我摔倒，一直搀扶着我，像个行动不能自理的小孩。我们遇到一个这个小狗狗电动车，这个可以2个人骑，我们想骑这个。我们来体验一下男助理的车技，你怎么笑这么猖狂？好好玩。虽然晚上有一点点小冷，但是在这里骑车兜风还是很幸福的。好漂亮这边。其实我们的行程都不是很满，我们主打的就是一个悠闲。然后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结束啦，希望小乖们天天开心，好好吃饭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